我给你加油加油，一瞬间就有劲儿了，是不？对，相当有劲儿。我们房车坏了的水泵今天终于收到了，虽然看起来是个二手的，然后也没有包装，而且这上面还有一些的水垢，能用就行。但是总算是收到了，还收到一个门把手。哎呦，太丑了！而且水泵坏的这段时间，我攒了好多的脏衣服，今天我要大洗的日子。还没换上呢。你会换吗？我总有第一次嘛，我尝试一下。这个门把手坏了好几回了，你看这是坏的，对，它就这儿断了，这是新的，应该是这样的。对，它这个地方，你看，它是这儿有个螺丝，然后拧到这里边的。我怀疑是这个缝隙现在太宽了，一会儿把它往小弄一下，应该以后就不会坏了。哎，小了吗？我看不出来，感觉没小呀，挺难弄的还。不好弄。哎，这回看见好像缩进去一点。哎，差不多。这个，OK， 行，这回可以了。这就按好了。对，之前你拧不好拧，可能是缺润滑了。WD-40。喷点。这里边给。那个特别不灵活，每次可难弄呢。能找到缝隙都给喷点，这会就不至于拧坏了。我们今天的房车依然在这个拉萨市中华文化公园的停车场，看这边很空，唯一的区别是，昨天在南岸，就是这边有条河啊，拉萨河，昨天在南岸停着，今天停到北岸了。为啥呢？因为这边有一个水管子，今天在这儿加的水。这边环境很好啊，拉萨的天特别蓝，我们来这几天每天都是这种蓝天，太舒服了。得把这些木板全拆下来，它水泵在这个里边呢。反了，哎，玩房车呀，就是当一个修理工。其实挺好玩的，挺好玩的啊。主要是太阳太大了，有点晒，其他的都挺好玩的。你不嫌闹心呀？还好。这个电池箱子也得拆下来，因为它这块板儿很压住这块板了。我现在要把这个也拆开，就得先拆这个。哎呦，这个。哎，终于弄开了。就是这个东西坏了。对，就它。这里面好脏呀。就是新疆刮沙尘暴的时候进沙子了嘛。你看这个水泵啊，两根线，一根黑线，一根红线。对。然后呢，这边接一个水管，这边呢接一个水管，这都是快拆啊。所以问题不大。水泵呢是有4个螺丝来固定的。先把线剪断了，线拆开了，该拆这个，该拆管了，把两边全。哎，这是紧吧？这样有可能会有水出来啊！耶，别喷咱俩一脸。布子。挡着点。哦，哎，没水。哇塞，拧动了，这边有点水，小心点。没事，能拧下来就是好事儿呀。OK， 太棒了。然后有4个螺丝就能把它拆下来了。哇，拿下来了。也不知道哪出问题了，反正就这根线的原因。反正就是坏了，用不了。
把新的换上试试。新水坝接上来试一下。不行啊！哎，这是油。好啦！哦，好了。关了，再开一下，再来一下。水泵关了，重新再试一下。把那个关了。关了再开，多试2回。哦，关。再开。打开。好啦！好了。啊！感动天，感动地，我能洗衣服了。哎呦，这池子又脏了。我这回能把那个东西固定上了。对，能固定了。好了，你看，挺好。你太厉害了。房车里没有绝缘胶布，只能用这个透明胶粘了。这贴着管用不？哎，总比不贴强。OK， 固定上了。固定好了。这也是一个水泵，这是吸水的水泵。这回修好了，可以洗衣服啦。这些都是蓉妹妹已经洗干净的衣服啊，这只不过是一小部分，攒了好多呢。我感觉憨憨哥现在越来越厉害了，动手能力可强呢。其实安那个水泵不难，难点在于就是得把那所有行李弄出来，然后拆那些木板，还顶着个大太阳。再说那个后备箱，我这个体型我进去有点施展不开。对，拉萨这边白天虽然温度不高，但是紫外线很强。对，挺晒。然后憨憨哥又比较胖，我感觉他行动啊活动非常不方便，窝在那个小的后备箱挺不容易的。不过你在旁边说哇好厉害，一直鼓励我，我感觉还不错。我给你加油加油，一瞬间就有劲儿了是吧？对，相当有劲儿。这回终于可以在房车里洗澡了。我感觉在房车里洗澡比在酒店里舒服。为啥？因为在房车里就有种自己家的感觉，在酒店里没有那种感觉。还是自己家里洗的舒服。对呀，干啥都很方便。一起洗。这儿海拔太高了，3700米呢。不适合一起洗是吧？不适合一起洗。今天视频就到这里啦，下期见。拜拜。